家里的冰箱总是容易结冰，或者是有积水，说明排水孔堵住了，需要及时清理。拿出我们的疏通器，把管口掰弯，插入疏通口，脏东西全都清理出来了。再用这个升级款疏通器，将管子斜插入排水孔，注射器注入适量热水，管道疏通了，冰箱再也不怕结冰积水了。排出来的水会流进储水盒，在温水中加入小苏打、白醋、洗洁精，放进去浸泡10分钟，这样冰箱不会有异味了。